默的助力。以夕阳为韵，草色之声，不解诗情，被纯净的心念书写着前世的缘，今生的遇见，极致的远方，一份梦仙的释然。那么近，又是那么远，总认为清淡的尘缘才会摇曳生香，就如淡淡的友情才可绵长，就如这欠下的风中幻化了一袭飘渺的身影，触动了心底的弦。在爱情的世界里，遗憾和幸福常常同时存在，随缘不是放弃追求，而是以微笑的心境乐观地面对生活。如徐志摩的那句，得之我幸，不得之我命，如此而已。许多情许多年，如天涯相隔，生生相错，几许苦涩，那些都是宿命，且微笑待之。在千百万人中，千百万年间，不早不晚，正好碰上了，然后轻轻地说一句，嗯，你也在这儿，那也是一个清清淡淡的微笑，不惊不扰，存于心间。月圆是画，月缺是诗，细碎的光阴渐行渐远，面对世事的无常，微笑就好，随缘就好，捡拾一缕明媚的暖阳。今生做一个微笑向暖的女子，于岁月中兀自清欢，袅袅茶香，一曲清歌烂漫，一曲月色未央，时光若水，暗香浮动，细品人生的味道，苦涩甘甜入醉，闲看庭前花开花落，漫随天外云卷云舒，将一切美好安放在心里，以一抹灿然的微笑在岁月里行走，滋润生命的漫漫旅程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